现在去往哥本哈登的机场，大概的行程有667公里，我预计可能要开6个小时。临时出现了它的这个深度计的一个测量的问题，船上面不能开船去接老顾了，只能采取这种方法。还有最后的111公里就到了，太阳都快慢慢的出来了。已经到机场了，不知道它在哪一个航站楼。哥本哈登的机场不是很大呀，感觉。我特别喜欢这种不大的机场，进出都非常方便，直接拿了东西就走。不容易，不容易，这玩意太笨了。现在是2019年的4月19日，我从丹麦的哥本哈登接到了大副老顾，现在我们开车返回到斯德哥尔摩下面的这个小渔港。经过12个小时的往返，终于我们把老顾从中国带来的差不多120斤的东西全部搬上了船。现在呢，我们要把所有的东西开始收理。酱油最重要的，鸡精和芝麻，4川人少不到的海椒面儿，这个才是活下去的理由。100米的强力拉线，这个非常重要。1个小时的收拾全部弄好了。在老顾的房间，这我工作的地方依然是，但我喜欢睡在。我们今天晚上马上就要开始重头戏，吃火锅。谈一下刚到船上什么感受？很晕啊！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做火锅的一个方法。我先用一块牛尾把它稍微煎一下，然后呢再加水把它煮成一个底汤，再加火锅底料，加一些各种各样的一些调料。这样做出来的火锅呢，相对来说的话比较适合我的口感，也能让我们成都人在外面能吃到比较正宗的牛油感觉的火锅。这是一块牛尾骨，炸一下它的汤色会更白一点。第二步是加水熬汤，把这个牛肉的汤锅煮出来以后，然后再加火锅底料。第3步就是加火锅底料，你自己根据你自己的胃口加，吃的浓一点呢，想吃的口味重一点就多加一点，或者吃的淡一点呢你就少加一点。我趋向于每次其实火锅底料的话会把它再炒一下，炒一下的话口感会更好。老顾再把他心爱的鸡胗切成小块，这样的话更入味一点。第4步，找一个风景优美的地方，譬如说就像这样的，然后就开始可以慢慢的煮火锅了。第5步，对于四川人来说没有第5步，我们只不过换一个地方吃火锅而已。